师傅，你这个不得不说，你这个雕的是真可以，我靠！师傅，师傅，这是人家刚丢掉给我捡回来，你帮我看一下，这个种水还不错，它为什么要丢啊？丢掉的呀？啊，我刚捡回来的。你去那捡垃圾啊？哦，表面还搞副业的，来看一下这个料子哦。这个料子，首先呢啊，看大家也看到了，它种不咋地，然后肉也稍微粗了一点。然后打灯看一下，看到没？打灯看它是带点底色，然后还飘绿花的啊。这种料子呢，看到没大家？啊，它是套的一个手镯饼下来的，但是呢。他应该是没看这边啊，这边应该是没裂的啊，看到这边啊，看到没？这里有两条裂，这里还有一条裂，手镯是做不了的。这种料子呢，因为它种不好啊，所以除了出手镯啊，出其他的一点价值都没有啊。哦，看到没？知道了吗？小徒弟都比你懂得多呀。师傅，你不是变变微微很厉害吗？我不管，你给我弄个剑出来，我赚点零花钱。做不了。这玩意儿这做出来这料不抵工啊。你给我雕，反正收费你也不给我收费。这东西做不了，你不要为难师傅。这玩意儿做出来呢没有价值，还浪费师傅时间。你这师傅送你这个。来来来，给我看一下。哦，这个牌子漂亮的呀。来，老铁们看到没啊？是一个三彩的，有黄，哎，有紫，哎，还有白，哎，这个漂亮啊，底子也很干净哦，雕的也挺 OK 的呀。师傅啊，这么好看的料子，你送给表妹太私心太重了吧？啊，你不，我也要一个。师傅把这雕不，要么这样啊，我去雕啊，要是雕出来你觉得还可以的话，你就把这个给我好不好？行不行？你先雕，师傅先看着。不，你先答应。行，来，好啊，现在就去雕啊，看我的啊，老铁们啊，看了这么久师傅的手艺啊，让你们看一下我的手艺啊，线都不用画，直接把这个裂切掉。师傅，来看一下，雕好了，来啊，来你别动嘛啊！你看，虽然这个料子的种不咋地，但是它带一点底色，而且它的出货效果还不错，你能信、啊、是吧？这样，对吧？这雕的还可以吧？哎，你别动嘛，就在我手里看嘛啊！这雕的还可以吧？还比起我还差那么一丢丢啊！但是也行嘛，是不是？是不是雕的不错？对不对？还行。还行是吧？拿来吧你，那就不错了，那这个就送给我了，对吧？那我先走了啊！你把那个给我呀。这个是我雕的，给你干嘛？这是我的料子啊！你是垃圾桶捡的料子呀？啊，那也是我的呀！我不管，我雕出来就是我的。再见。